春天到了，成年的雌雄猫要开始谈恋爱了。它发出一种类似于羊叫的声音，在地上和树上不停地高歌，还把钢珠线分泌物涂擦在树干基部、石头上或突出的地上，把四面八方的雄性大熊猫都吸引到自己的脚下。不过，雄雄猫也不是那么容易就可以如愿以偿，它们还有一场英雄间的斗争。激烈的战斗后，胜利的熊熊猫得到了熊猫姑娘的芳心。很快，他们就会有自己的爱情结晶了。